山洞探险时遭遇数十具骸骨究竟有多可怕？这个石门的边上也是这样的成堆的骨头。这里是贵州黔西的大山深处，据当地大叔介绍，曾经有长毛贼在此地作乱，村民纷纷躲入洞中神秘消失。几十年前有人结伴进入探索，在里面发现带辫子的头骨无数。头发都啷个长啊？全部死在里面的啊？哦，现在还看得到不？不晓得哟。哦，都没听过，都听那些老贵人些传说下来。今天我们要去的洞呢，据说是在很多很多年前，当地村民躲长毛贼的地方。据刚刚村民大哥介绍啊，这个洞在20多年前，每到晚上的时候，还隐隐约约能听到有人说话的声音。这里是完全没有路的，我们也只能在这个林子里面慢慢的钻。现在先锋还在前面砍路。当地村民给我们介绍，这个洞呢就在这个半山腰悬崖绝壁之中，但是我们在这里找了3个小时也没有找到洞口。当地的村民大哥呢，他们也不敢带路，他们对这个洞有一定的忌讳，只能我们自己在这里找啊，不知道今天能不能找到。终于来到了这个洞口了，洞口很小，这个应该就是他们说的躲长毛贼的地方。下面还有石梯，应该以前呢是用这个石梯上去的，因为这里上去大概就是6-7米的高度，我们决定用个木棒啊，沿着木棒爬上去就可以了，就不用开线。现在我已经上来了，给他们放根绳子下去，他们会沿着这个绳子爬上来。这里明显可以看出有人为垒的这种堡坎，但是已经垮塌了，而且这个洞口呢刚好还长了一棵树，然后这边就是洞道。这个洞道并不高，人在这里面走必须要蹲着才可以。当地村民说在这里面发现这么长的头发，在这里发现了一些瓷器的碎片。哇，这真的好多骨头，在这里就发现了骨头，深深白骨，然后到处都是。洞道呢一直都不高，人可以在这里面弯腰行走，但是很多的这样的骨头。哇，这全是骨头，看来当地的传说是真的。但是我们没有看到长头发，洞道开始变得狭窄了。这里好像是一个落水的坑，小水坑。前面洞道还非常深邃，进入这个洞后啊，明显感觉到身体有点发凉。哇，在这里还发现了一个蝙蝠蛋，是一个茧，不知道是什么。我们继续前进。这里变得越来越矮了，在这里呢，能闻到一股腐朽的味道。什么味道？好臭啊！哇！我的天哪，这边又是深深白骨，好多这样的骨头啊！洞道啊，依然还很深。这应该是脚干骨。哇，看这，好多骨头，这边已经没有洞道了。哎，这里还有一个小洞，可以往里面爬。
我的天哪，这好多骨头啊！这些骨头都像是被水冲到这个位置的，然后还有这边，很臭，这味道很难闻，看到了吗？我的天哪，这一路过去都是这样的骨头。这个地下可能也埋葬着深深白骨啊。哎，这里有一道石门，这个石门的边上也是这样的成堆的骨头，然后在这个位置可以看出明显很黑，看到了吗？非常的黑，这里进来，这应该就是烟熏火燎造成的，这里被石头挡住了。穿过这块石板啊，里面还有通道。我的天哪，这个通道还挺深，转了一个弯到这里。我的天哪，前面还能走吗？啊，没路了。这是这个洞的最深处，这里面很多的虫，遍地的虫，我们赶紧离开这里，太多了这个虫。哇，这所有的队友都安全出动，里面确实是遍地白骨，难怪本地人呢都不敢在这个地方来。好，本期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